3个月前，重量级佳年的一支影片掀起了台湾 YouTuber 圈的一场风暴，怀疑是不是有加入邪教还是心灵成长课程。许多 YouTuber 又出来分享自己加入心灵课程之后的心得。近期，席兰又拍了一支影片，揭露3阶段课程的内幕，掀起更大一波的讨论，引发卫福部介入调查。这个议题重要的是，大众开始讨论，司法机关开始审视这种使用不同心理工具，但导师却没有心理师执照的课程是否是合法的。在这些争议中，常常有几种拥护课程的论点。第一种是说，虽然有人精神崩溃，但也有很多人上了课觉得有效啊。那些心理比较脆弱的人，可能本身就不适合上这种课。我是在这个课程中里面，我自己去察觉到我内在到底是怎么样，有什么的信念在影响着我，我才愿意去做一个不同的选择。这样讨论就永远是各说各话，无法聚焦。第二种论点是，当这些课程被揭露没有心理咨商执照、没有知情同意时，他们就会强调这个课程不是心理咨商，而是个人成长，刻意游走在法律模糊地带。从头到尾都已经讲了，不是什么心理治疗，心理治疗要心理医师才有办法执业，本来就不是一样的东西。还有一种论点会说，席兰举的只是极端案例，不是所有3阶段课程都长这样，不能一竿子打翻整条船。没错，心灵课程有很多变种。所以要看到事情的本质，我们就必须追查这一切的起源。只有知道这一切是怎么开始的，我们才能知道为什么当今的台湾会出现这场争议。目前中文世界关于这些课程的资讯都还不透明。其实过去50年来，同样的3阶段课程被贩售到世界各地，美国、欧洲、香港、中国、日本、马来西亚，同样的心理操控内幕也早就被多次踢爆。到底这套心灵课程是从哪冒出来的？是谁在贩卖这些东西？又引发过哪些争议？为什么在欧美被踢爆后，现在又在亚洲国家窜红？更深入认识这个议题，我们就会发现，现实往往比想象更离奇。今天这支影片，我们就要来谈谈心灵成长课程背后不为人知的历史。刚好我也有接触一个东西叫3阶段。深渊指控课程中有人受伤，但机构从未对此回应，还不止这样。大众开始讨论，是冒着被告的风险，我也要陪他们东西。要知道心灵课程从哪冒出来的，我们要先从另一个故事开始讲起。1964年，一位美国商人 William Penpatrick 看到邻居在清仓大量的有机水果制造的保养品，就把它们全部买下来，自己开了一家公司 Holiday Magic， 到处打广告，开高薪征求卖保养品的业务员。但是保养品其实只是个幌子，实际上是要拉下线，搞多层次传销，也就是俗称的老鼠会。但是只是拉下线赚太慢了，有没有更快的赚钱方法呢？当时60年代，美国加州流行嬉皮文化。其中一个分支叫做人类潜能运动，认为人类其实只用到自己10%的能力，其他90%的潜能都还没有被激发出来。所以当时的年轻人会去尝试迷幻药死藤水，希望进到一般人达不到的意识状态。在这股追求灵性的热潮下，人类潜能运动之父 Alexander Avery 就设计了一套给白领阶级的心灵课程。他的培训机构名字叫做 Mind Dynamics， 直翻就是新动力。看到心灵课程崛起 ，William Patrick 就突发奇想，请这家机构来帮忙设计一套给企业的心灵课程，这样既能够跟员工收学费，赚更多钱，又能够提高员工的忠诚度，更服从于公司，根本是一举两得。他规定员工如果要升迁，就必须先上为期4天的培训课程，在加州 Palo Alto 的某间饭店里进行，每人要付$1000的学费。一位参与过的学员把课程内容详细记录在《The Pit》这本书里，后来被翻拍成电影《Circle of Power》。在这里，你可以看到大部分当今心灵课程的雏形。首先是上课时间不能去上厕所，因为上厕所被视为一种逃避课程的借口。You ever have to go to the bathroom? Don't, buddy. Whenever there's something you people don't want to feel, you look for ways to distract yourselves. Your entire repertoire is nothing but an excuse.Keep your minds off the painful truth about yourselves. 再来是要揭露你的隐私，把你原本的人格给否定掉，声称这样才能面对真实的自己。Enjoy being a housewife? On the whole, yes. You're lying. Do you come every time you fuck? For real? It's my business. You have no business other than what I tell you for as long as you're here. So-called privacy is a shield against letting others know who we really are. 如果你抗拒，就会被说成是不愿为自己的生命负责。Not my fault.
You agreed housewife and mother, not just as long as it's convenient. You have a responsibility. 学员把自己的心理创伤公开后，导师又会温柔地称赞你，说你很勇敢，愿意把自己的创伤讲出来。其他成员都会上来拥抱你，让你感觉被接住，不是一个人。最后带你信心喊话，高喊你要成功。课程里最骇人听闻的是把人放进棺材里活埋，在棺材里睡一个晚上。他们说要先体验过死亡，被囚禁，被放出来后，你才会懂得珍惜生命，珍惜身边的人。许多被虐待的学员后来告上了法院。美国政府才禁止了这件事，所以在当代的版本中已经没有这项挑战了，而是改成了救生艇游戏。你是一个没有被救上船的人，要想象自己死后被装进了棺材。随着 Holiday Magic 拉越来越多下线进来，知名度越来越高，越来越多人开始意识到这家公司其实是老鼠会。最后在1973年被提报，被美国政府取缔。当时英国黑人社群中有26人的钱全部被骗光，最后自杀。整起事件号称是美国70年代最大的金字塔骗局。那这里面的心灵成长课程到底是怎么想出来的？这个课程的主要设计人叫做 Ben Gay， 他其实是一位精神虐待狂，没有任何心理学专业背景。后来负责人 Alexander Avery 被问到这件事情时，他的回应是 Ben Gay 是个虐待狂，他把整个培训机构都搞砸了。所以我们今天在讲的心灵课程，你以为是心理学家设计的，其实是一个有精神病态的人设计的。这还只是课程的雏形而已。Holiday Magic 结束营运后，心灵成长课程的故事现在才要开始。在 Holiday Magic 公司解散后，原本的那一群培训讲师并没有跟着解散，而是把原本的课程改良成更不容易犯法的版本。既然直销可能触法，那干脆不卖产品，直接卖课程不是更好？这些讲师开始到美国各地开公司，把心灵成长课程普及到各地。其中最有名的是 Werner Erhard 所创立的公司 EST， 他把课程改良成更符合大众需求，利用当时流行的新时代运动元素，结合了卡内基、禅宗、催眠，还有海德格哲学。每堂课收200名学生，号称可以让人们从过去的自己解放，得到蜕变重生。His personal transformation training, called EST, and its successor, the Forum, helped define the 70s and 80s. It was all about seizing control of your life, taking responsibility. Millions swore by Erhard's technique. 就这样 ，LG 课程从原本的白领阶级变成了畅销大众版本，也就是我们现在看到的3阶段课程。Erhard 的课程变成许多名人的朝圣地，小野洋子。穷爸爸富爸爸的作者清崎都曾参加过 Erhard 的3阶段课程。Personal thanks, very private ones, to someone who's profoundly influenced my life, Werner Erhard. 好莱坞还把这个人的故事翻拍成喜剧电影。Assholes! You're all assholes, every one of you. Why can't we go to the bathroom if we have to? Because you can't. 那这门课到底有什么魅力，让这么多人都想去上呢？在新版的3阶段课程中 ，Erhard 自创了一套他特有的哲学，叫做“你就是一切的源头”。首先，他会让学生谈论自己的生命困境，接着就会骂他们不懂得觉察现实跟诠释的不同。你的自我价值感受源自于你如何诠释自己的人生，这其实是从海德格哲学抄来的。但是 Erhard 把它转变成心理操控的技术。It was clearly implied from what's up on that board. No. Frank, it's only clearly implied from your point of view. Yes, exactly. Yes, but then wait. So now look, my friend, you are the guy creating that notion, not me. 不管你讲出什么生命困境，都是因为你自己把它诠释成坏事，把现实当成只是自己的诠释，让 Erhard 可以导出第2个概念。既然是我的观点创造出我会这样看事情，那当我感觉受伤、受创时，那都是因为我的受害者情节在作祟，只是在逃避，不想对自己的人生负责。这让导师可以当众羞辱那些有心理创伤的人，说被性侵、受创都是他们自己的选择。When I was a little girl, my parents put me in an orphanage several times, and isn't that beautiful? Now, if you were going to write a movie, is that a good start? No, it doesn't hurt. You make it hurt. What's the payoff for being hurt? People to care. So you got to give up pretending you don't want that. Confront your own goddamn scenario, your own goddamn soap opera. 这种受害者心态理论
让他可以导出第3个结论：不要假装自己是受害者，要为自己100%的承诺负责。这个负责包括不被上厕所的需求给支配。当你克服上厕所的感觉，你就掌控了自己的人生。You have been 7 whole hours without having peeing run your life. You have transcended peeing. 所以，就算路上发生了车祸意外导致你迟到，那也是你自己的选择。气如新嘞，那你干嘛不提早出门 ？OK 什么啦？那就面对你迟到气如新啊！每个结果都是你创造的啊！要检讨我吗？没有检讨你，谁那么无聊检讨你？你有够受害！培训结束后，学员会感受到一种“我就是一切的源头”的自我感。学员开始承诺要为自己的人生负责，这听起来好像很正向，没什么问题。但这种训练其实有更深一层的目的。只要在学生心中植入“我就是一切的源头”这个想法，未来遇到问题时，学生就只会检讨自己，而不是课程本身有问题。导师的绝对权威就不会被挑战。只要你敢挑战，就会被反问。你为什么会这样诠释？ Vous avez parlé de 10 personnes qui vous ont demandé alors est-ce que vous allez vous inscrire, alors est-ce que vous allez vous inscrire. Non, j'ai eu aussi quelqu'un qui m'a téléphoné pour me demander si j'avais un problème. Une autre qui a demandé je ne sais plus quoi. D'accord. Mais je veux dire, quand vous avez dans la même semaine peut-être 4 appels, vous êtes saturé. D'accord, mais vous appelez ça du harcèlement. Oui, j'appelle ça du harcèlement. Mais est-ce que c'est du harcèlement? Ah oui. C'est parce que vous l'interprétez comme ça. Vous pouvez aussi l'interpréter autrement. Comment? J'en sais rien, des gens qui vous appellent pour vous soutenir parce qu'ils sont engagés à ce qu'il se passe quelque chose pour vous. 如果课程让你感觉不舒服、被骚扰，那也只是你的诠释，不是客观现实。只要你质疑自己被骗了，就会被说在扮演受害者。他曾是工作人员，也是学员，指控讲师多次骚扰，向负责人反映，却被要求交出手机删除相关对话记录。我的脑袋已经被洗脑成，就是这是女生自己的错，自己吸引人家来侵犯我，所以我一直在检讨我自己。3阶段课程也会故意设计成长时间，让学生不会有体力跟时间去质疑批判。到了课程尾声，导师会突然变成慈眉善目，鼓励你去帮助他人。怎么帮呢？Earhart 一开始成立了一个 Hunger Project 组织，号召大家来当志工，承诺要在1997年以前终结全球的饥饿问题。但是人们很快就发现，这个慈善组织只是一个噱头，其实根本没在做事。背后真正的目的是要勾起人们乐于助人的念头。导师会跟他们说，帮助人的感觉很棒，对吧？如果你想帮助身边的人，就应该拉他们来上课啊。也就是我们现在听到的，要去拯救海星。拯救他们上岸，因为拉人是出于自愿，不会得到佣金，所以公司就不用担心被说成是直销再拉下线，也就可以避免以前被美国政府取缔的事情再次发生。这大概是资本主义史上头一次，有盈利企业的老板可以不用付薪水请劳工来工作，劳工还会自愿掏钱给老板。Shut up and take my money。但是别忘了，很多会来上这种课的，都是跟自己亲朋好友的关系破裂的人。所以 Earhart 的另一个创新，就是在课程中加入原本没有的修复关系的桥段，叫你打给自己的亲朋好友去关心他们。课程中会挑战你跟原生家庭的对话，然后也会出功课，让你试着去跟你的家人和解，去与家人找到更好的相处方式。其实第一阶段我觉得是比较温和的。那时候还打电话跟我的亲朋好友，就是说我的改变，然后我说也谢谢他们一直陪在我身边，他们也就觉得说哇，我的改变怎么那么大？这就让家人朋友感觉哇，你上了课之后真的变得更关心人了，学员也会更捍卫这些课程的正当性。就这样，3阶段课程在美国风行了20年。为许多 L-Gate 企业带来庞大商机。据估算，截至1994年，至少有130万美国人参与过这种 L-Gate 课程。但是随着课程知名度越来越高，有越来越多人出来批评课程有问题。首先，这位 Earhart 并没有心理学专业背景，他只是读了一些大众心理学的书籍，再利用早期在 Mind Dynamics 公司的经验，就自己出来开课。但是许多宣传3阶段课程的公司，却会谎称这些课是心理学家设计的，具有科学实证基础。If you look at the latest neuroscience studies, it actually proves that the impact of language is inescapable on how we view our lives and how we interact with life. 课程上也会故意挪用一些心理学的概念，像是冰山理论、内在小孩、潜意识，
让你误以为这套课程是有心理学专业基础。What made you yell out that remark? You just wanted to express yourself, yes? I do what I feel like. That's marvelous. I couldn't have put it better myself. I do what I feel like. People, this young man here is the inner child I've been talking about. What? 没有心理学专业的这件事情被揭穿后，这些机构又会快速聘请几位心理学专业人士来做担保。POP 那时候被起诉之后，我就听他们讲说，他们赶快去找了一个有心理师执照的人来当做就借执照就对了，因为这样子就安全了嘛。等等，如果说3阶段课程不是心理学家设计的，那 Earhart 怎么会想出这种东西？这个人原本其实是一名汽车销售员，原名叫做 John Rosenberg， 出了某些事后才改名换姓搬到加州去当心灵讲师。他的销售经验让他得出一个结论。现实中，他如果不主动拼业绩，他就赚不到半毛钱。所以一切都取决于我自己。这也是为什么许多业务保险公司的老板会把员工送去上这种心灵课程，让他们有追求业绩的正确心态。说白了，3阶段课程本质上是业务员的精神喊话，而他在美国的火红就引起了心理学界的关注。1981年，美国心理学家 Janice Hacken 跟社会学家 Richard Adams 卧底潜入 LifeSpring 公司的心灵课程，想看看这些课到底是在干嘛。他们把参与过程发表在精神医学期刊上，标题叫做“自我成长成了一种病态”。上完课的人的确可以感觉到更有力量，活在当下，对自己的人生负责，但这是透过病态的手段达到的。学员玩的信任游戏、红黑游戏、废墟、心理剧。背后的心理学原理是这样的：在这些游戏中，导师会一直斥责你、否定你，让学员产生一种无助感。这种无助感其实是在重演人类幼儿期的状态。儿童无法自己做理性思考判断，必须仰赖大人。他就是用打压这种模式，然后来告诉我们自己我们有多糟糕啊，多怎么样。确实，我们每个人都有糟糕的一面啊，但我觉得我们不应该被这样对待。但是当下呢，我觉得就是从众效应。他当时就是让我们陷入自我怀疑，自我怀疑的时候，自我怀疑极端痛苦又没有救援的时候，那么我们唯一的就是把这个救赎放在这个课程上去依赖他，去信任他，然后就是用他的话就叫打开自己，倒空自己。这时候导师再突然转变成关爱者。这样导师就会被认同为父母的角色。到后面呢，他会很像一个拯救者，还会开始跟我们说，其实我们很棒，我们要接受自己啊这些。当下呢，我真的觉得干这个课程真的太棒了，就是他让我知道我这么差，但是我还是值得被爱的。几天下来，学生跟导师的关系就会变成像是小孩跟权威型的父母。这些课程最喜欢说的就是这是一个大家庭。这其实是非常高明的心理控制，因为以后只要有任何批评的声音出现，都会激起你的心理防御机制。感觉别人是在批评你的家人。为什么这种心理操控是病态的呢？因为它在短期内消耗一个人的内在自我，几乎到了跟现实脱节的地步，不知道会对身心灵造成什么伤害，这才是最可怕的地方。就像吸毒后带来短暂的自我亢奋，你跑去推荐给亲朋好友，却不知道之后会产生什么副作用。事实上，3阶段课程发展到1980年代，出现了接二连三的丑闻。有的人精神崩溃，有人送医，有人自杀，累积了多达60件的诉讼案。东窗事发后 ，Earhart 就关闭了 EST 公司，另起炉灶，改名为 Landmark。之后只要遇到风波争议，这些心灵课程就会再改名来避风头，因为学员很难证明心理伤害是由课程造成的。公司最常用的说辞是：但是其他学员上的都很有效啊。当时不像现在可以手机录影，很难搜证。所以在1983年，美国联邦法院就派伯克莱大学的心理学家 Margaret Singer 亲自去参与这些课程，调查看看这些课程是否构成伤害。Margaret Singer 上完6家3阶段课程，采访了数十位学员后的结论是 ，L-Gay 课程涉及到思想改造，是现代企业版本的心理操控技术，让人们在不知情的情况下被操弄。这正是我反对邪教的原因。没想到 Singer 的书出版后，因为收录了这个案例，就被 Landmark 公司提告，说竟把他们描述成邪教。后来 Singer 的电脑被骇客入侵，凌晨2点，有人站在他家门口，有人到家中放死老鼠，最后甚至收到死亡威胁。在这一连串要挟下，双方最后达成和解。Singer 发表声明说 ，Landmark 的课程并不是邪教。另一家3阶段课程公司 LifeSpring 也被诉讼缠身。
最后被迫关门。有学员在课堂中哮喘并发，当场死亡，最后赔偿给家属45万美金。还有学员上完课后精神永久受创，法院获赔80万美金。对3阶段课程最致命的一击是2004年法国电视台的一档节目。法国本身是具有深厚精神分析传统的国家，这种心灵课程自然就引发很多关注。有位法国记者带针孔摄影机去偷拍上课内容，在电视台上揭露，现场找了当事人分享经验，再由律师、心理学家当面对质。Simplement que d'avoir vécu ces 3 jours, mon expérience me dit oui, c'est une secte. C'est une secte parce que c'est un endroit, à mon avis, où on nous prend pour des pantins ou des marionnettes. Pas si loin que ça. Vous avez toujours un gourou, vous avez toujours une structure pyramidale, vous avez toujours un discours qui vous sépare de votre milieu familial et de la société, et vous avez toujours le recours à l'argent des gens qui vous sont offerts en victime. 这家电视台厉害的是，竟然连3阶段课程的导师讲稿都拿到了。原来上课讲师的每一步骤、每个台词、每个走位都是事先安排好的剧本，这让学员听得都惊呆了。Dès la page 1, par exemple, on remarque que la présentation de début, elle ne doit faire pas plus de 2 minutes. À la page 2, on note qu'il faut inscrire des mots-clés sur le tableau. À la page 16, on note qu'il faut bouger la chaise sur la droite. À la page 22, qu'il faut bouger la chaise sur la gauche. Il y a même les réponses possibles des participants pour que l'animateur puisse répondre et sache exactement quoi répondre. Est-ce que vous vous en êtes rendu compte de ça, vous, Jocelyne? Ah ben, décidément, je suis suffoquée, on va y continuer. 电视台甚至踢爆 Landmark 机构花了45000欧元来请精神科医师帮忙背书，他们不是邪教。但是电视台当面质询时，这位医师又否认了这件事。Alors que j'ai écrit que c'est pas une secte, c'est pas vrai. D'accord. Je n'ai ni écrit que c'était une secte, ni écrit que c'était pas une secte. Je me suis pas prononcé là-dessus. C'est des techniques qui sont pas du tout maîtrisées, c'est pas du tout sous contrôle de psychologue. Il n'y a pas de retour d'information. Il n'y a pas de contrôle technique vrai. Et on donne ça à des mecs qui ne sont pas formés. Donc c'est comme si vous, demain, vous vous installez comme psychanalyste, quoi. Je veux dire, ça c'est le truc de frapper. 节目中的律师更指出，在盈利企业里帮忙拉人赚钱，却没有劳动契约领薪水，这其实已经违反了法国的劳基法。这集节目播出后，法国电视台就被告，要求下架偷拍的影片，所以这集节目之前都没有流传在网络上，一直到2019年才又被公诸于世。因为电视台的揭露杀伤力太大，心灵成长课程在法国已经销声匿迹。在欧美多次被踢爆后，这些课程甚至变成脱口秀演员的笑柄。Everyone is hypnotized to remember past childhood traumas, and on the very last day, the leader rebuilds you with the landmark teachings so you can see the world as they do. I had a friend of mine who texted me out of nowhere, and she's like, "Oh, have you heard of this thing called Landmark?" And no. Jesus Christ. And I go, "Yeah, it's a cult." And she's like, "Oh, haha, you're so funny. Anyway, I wanted to give you this great opportunity." And she just kept texting me. 但是你以为这样就结束了吗？在欧美国家被踢爆后，心灵成长课程将在下一个地方重生。3阶段课程从1980年代以来就不断有争议官司，但是当时的网络还不发达，资讯不流通，亚洲国家的人其实不知道欧美发生的这些丑闻，所以当时的导师就想到，何不利用这个资讯落差，到亚洲开辟新市场？亚洲人还不知道什么是3阶段啊 ，Erha 就离开美国，把心灵成长课程带到日本。I want you to push against me. Can you see that you're trapped? もうあなたがこうやって罠にはまってるの見えますか？自分 You が see that I own you? You see that you got no freedom? の自分には全然今自由がないのが見えますか？ That I got your whole life locked in? でね、まああたかもこうあなたをがんじがらめにしてるようにね。Yeah, that's your husband. He owns your life. 1990年代的日本正值泡沫经济，日本人陷入失落的10年，许多人求助于心灵自助成长宗教团体。著名的奥姆真理教就是在这个时期崛起的。1995年。奥姆真理教在东京地铁发布恐怖攻击，造成日本社会人心惶惶。同年刚好播出《新世纪福音战士》的完结篇，当时作者因为经费问题被迫提前结束电视版。虽然他没有参加过心灵成长課程，但是日本人对于心灵课程的大量需求，却启发他写下了完结篇。現実を悪く嫌だと捉えているのは君の心だ。現実を真実に置き換えている君の心さ。現実を見る角度。
置き換える場所、これらが少し違うだけで心の中は大きく変わるわ。人类补完计划就如同一位青少年参加3阶段课程的经历，主角的人格先是被摧毁，再重生，最后所有亲朋好友都来参加他的毕业典礼，为他鼓掌。但是随着3阶段在日本越来越盛行，丑闻也越来越多。1997年，亲自上过课的一位记者岩谷智美出来写书揭露，说3阶段课程是一种心灵强暴。日本心理学家中村和彦仔细研究了这些3阶段课程，统计出参加课程的人里有8%经历了严重的心理伤害。一位大阪男子参加了日本的 ASK 公司的3阶段课程，在第3天的时候昏倒，送医不治死亡。还有药厂新进员工被公司要求参加意识与行为改革培训，在课程结束后精神不堪负荷而自杀。同样的事情不止发生在日本。1991年 AirHot 到日本后，他旗下的学生出去开枝散叶，到亚洲各国建立据点。他的学员 Chris Gentry 创立了亚洲行，专攻东南亚市场。另一位学员 Robert White 则到香港创办生命动力，不到4年时间就累积了超过7000名学员。这些学员里有不少是中国人、台湾人。受训完成后，又把3阶段课程传播到中国、台湾。1995年时的上课内容，甚至包括在火上行走，训练学员克服内心的恐惧。它会有那个很长很长的一段火堆，然后上面全部都是木炭烧过的，然后让你跑过去，那还蛮多人烫伤的。2000年时，香港的理工大学甚至开设青云路培训奖学金，由校方提供90%补助，让学生去上心灵课程。完成课程后，还可以抵课外活动的学分。但是校方为什么拨款叫学生去上心灵课程呢？2005年，一周刊踢爆，原来理工大学副校长本人同时身兼心灵课程公司的董事，用学校的钱补贴学生去上心灵课程，钱最后又进到了自己的口袋里。过去20年内，亚洲地区的3阶段课程陆续爆发出各种丑闻，要求女学员裸跑涉嫌性骚扰。前几年还有中国企业的总经理在心灵课程中昏倒，送医不治而死。而在台湾，早在2005年，新动力公司就曾因非法招收学员而被教育部罚钱。这些心灵成长课程进到台湾的时间点，刚好对应到心理学逐渐兴盛的时期，民众开始对心理学有一些基本概念，想要进一步学习自我成长。这些机构为了增加公信力，最喜欢找网红、公众人物加入推广课程。我要再次谢谢 ASK， 因为我有一个非常好的心态去沟通，所以。值得注意的是，原本 L-GATE 课程的英文里是没有心灵这2个字的 ，Personal Growth 是个人成长。但是把这套课程带到亚洲的人，刻意选了心灵成长这4个字，可能就是看准了亚洲金融风暴后，许多人需要某种心灵寄托。把3阶段课程带入亚洲的原班人马中，有一位重要的幕后推手，叫做 Robert Chen。他跟 Robert White 还有 Chris Gentry 一起把3阶段课程带到亚洲。为什么他很重要呢？因为在2017年时，他决定在网络上揭露这些课程的真相。现在就让我们来听听看，把3阶段课程带入亚洲的这位导师的真实告白。Being one of the first Asian pioneer promoters to promote large group awareness training, I feel I have the full authority to critique this cult category. They appear to give you love and respect and a way of belonging to a group, but actually you have to pay a heavy price. So why the long hours you say is like 10 to 10 or even to midnight? Why? Because it's a very psychological warfare they do. They're trying to put Humpty Dumpty on the wall, push them to the wall, stress them, pressure them. But the trouble is Humpty Dumpty may fall and break his head. So I've seen many people emotionally bruised that they need a lot of counseling. I myself counsel many people from this type of groups. So the long hours to wear down the participants so that they won't resist anymore and they will just listen. Let me tell you the most dark side of large group awareness training is actually the hardcore selling. Like I said, there are some beneficial concepts they teach. I mean, that's no doubt. But the big but is this. Coaches have a very deceptive way of camouflaging the hardcore selling, and they actually present it as a twisted concept called enrolling skills. And then they slip in this thing.
that they go around the room asking for enrollment figure. They'll go one by one. No one escapes this. They'll go, you, how many? There will be a small team leader that will be marking all the figures and they will hold you to it. This is where the group pressure is. And if you're behind the publicly declared figure, they will pressure you to achieve it. And in the final, say in the 90 days, you do not achieve it, anything that's less than 100 is a failure in their eyes, and they'll make sure you feel that. So these large group awareness training coaches are a disgrace to our training profession because this is not how trainers are. I really against this despicable act, this despicable practice of LGAT hard sell enrollments. You don't have to tell people how much you've changed and broadcast your belief. Your life should be a testimonial of how transformed your life is. And people will go like, I want to know what she's eating. I want to know what he has that I want to join. Your life should be such an attraction to attract people to join this. 好，让我们来统整一下整件事的来龙去脉。LGAT 课程起源于1960年代，一群搞老鼠会的人为了拉更多下线，由一位心理虐待狂设计出来的。被美国政府取缔后，一群商人改良成了更不容易犯法的版本。趁着美国嬉皮运动，年轻人渴望心灵救赎的时候，大赚一笔。1980年代开始，美国心理学界介入调查，认为这些课程是病态的，符合邪教的某些特征。被爆出许多学员精神失常，甚至自杀后，这些公司利用资讯落差转攻亚洲市场，最后才发生我们今天在台湾所听到的这些事情。回顾过去半个世纪，我们会发现心灵成长课程的历史，其实就是学员不断出事，公司不断改名，不断转战其他国家的历史。那么，为什么有这么多人受害呢？到底哪些人会加入这种课程？美国曾经对这个问题做了一次全国调查。有50%的受访者表示，会去参加心灵课程是因为生命中出现巨变困境，很多人都是处在人生谷底。当你到现场听其他人分享他们破碎的家庭、悲惨的人生故事，你就会觉得自己没那么惨了，这本身就会达到一种疗愈的效果。换句话说，心灵课程提供了某种安慰剂的效应，让这些人可以互相取暖，去抓住一个可以相信的东西，即便这种相信是建立在被剥削的基础上。Some people that never seem to find an anchor in life, you know, they kind of drift from one way of thinking to another, or they kind of drifted. I think a lot of the ways these organizations work, and it's not necessarily all bad, is that they provide lonely people a sense of community. 这可能也是为什么这些人宁可参加心灵课程，也不愿意去找心理咨商师，因为这些课程可以在短期内提供团体的陪伴力量。所以，只是去批评这些课程，并不会触及到根本问题，也就是社会如何提供人们团体的归属感，来满足这些生命遭逢巨变的人的心理需求。如果这些需求被满足了，那么这些心灵课程自然也就没办法对这些人下手。另一个问题是，心理咨商师不会给你一个确切的标准答案，你可能要做10几次咨商才能看到一点效用。但是有些人就是渴望某个权威给他快速的解答。告诉他怎么做，他的人生才能够改善。这些心灵课程都会承诺，上完课就可以让你的人生获得增长，好像他们有什么秘密的特效药。所以，我们应该反过来问：为什么有些人会认为去参加1周的课程就能够解开人生的某个困难关卡？为什么有些人会相信，只要服从于一个权威，就可以指引我的人生方向？是不是台湾从小的家庭教育、学校教育骨子里也在鼓励这种对权威的顺从？事实上，心理学家 Robert Lifton 就发现，心灵课程所使用的思想改造技巧不完全是美国人发明的，它其实有一个东方的起源。最早可以追溯到韩战的时候，许多被中共抓走的美军战俘被进行思想改造，先是虐待他们，再突然转变成关爱。许多洗脑的技巧就跟后来的心灵课程如出一致。Brainwashing 这个英文字，其实是1950年代的美国记者把韩战发生的事情翻译成英文时所发明出来的，字源就是源自于中文的洗脑。所以台湾人现在在上的这种3阶段课程，本质上跟中国做的思想改造是同一套洗脑技巧。最后，让我们用一个小故事来结束自己的影片。1989年，有一位27岁的青年参加了 Landmark 的3阶段课程，上完课后，他意识到自己陷入了一个大圈套。他去读了心理学家 Singer 的书后，
发现原来他曾上过的3阶段课程是这么的邪门。这位青年决定把他的故事写成小说，拍成电影。这个青年的名字叫做 Chuck Palahniuk， 而这部电影的名字叫做《斗阵俱乐部》。斗阵俱乐部就是一出意外加入3阶段课程，最终逃离出来的故事。首先要进入课程的人都要遵守保密守则。The first rule of Fight Club is you do not talk about Fight Club. Second rule of Fight Club is you do not talk about Fight Club. 课程内会有一位权威型的导师，告诉你要为自己100%负责，不能找理由，还会教你遵守承诺的重要性。You broke your promise. You fucking talked to her about me. Like, what the fuck is going on here? I asked you for one thing. 会刻意羞辱你，来打碎你原有的人格。You're too old, fat man. 课程内会教你突破恐惧，要你克服自己的恐惧，去做一些危险的事。Without pain, without sacrifice, we would have nothing. 克服了自己恐惧的人，才能进到下一阶段。导师在摧毁你后，又会突然变成温馨的慈父，给你来一场励志演说。Our great war is a spiritual war. Our great depression is our lives. 你也将学到3阶段课程的哲学，你就是一切的源头。I am Jack's smirking revenge. 如果人生有任何受创，那都是你自己造成的。久而久之，日常的工作生活对你都不再有意义，只有心灵课程是你归属感的来源。还有许多学员会自愿来当免费志工。当你完全深陷这门课程后，导师就会开始出作业，要你到外面拉人。This week, each one of you has a homework assignment. You're gonna go out. You're gonna start a fight with a total stranger. 课程规模越扩越大，到全国都有分布。学员们也不会意识到，他们潜意识里已经完全认同了导师。Little by little, you're just letting yourself become Tyler Durden. 直到你有天发现课程开始出现灾难性的后果，想要退出时，老师却会叫你不要逃避。But this is too much. I don't want this. Take some responsibility. 这些情节是不是看起来都很熟悉呢？但是最终，斗阵俱乐部为我们描绘出了解放的可能性。你周围依然会有清醒的人，可以帮你看清真相。You have very serious emotional problems, deep-seated problems for which you should seek professional help. 直到有天你不再寄托在那个短暂的虚构的爱的共同体，你就会看到你曾经为这一切付出了多么巨大的代价。本集影片由频道会员赞助播出，也欢迎您使用超级感谢，或是加入频道会员，支持超级 Y 创作更多影片。